100多万是吧？没有，公司听我直说啊，说他只要200多万，至少是这样的。比如说批人家，我说以前他家从新丰火车站坐，我不是说从这里从到新竹，然后从那里坐到这里。那新竹坐到这里，我看多剧情，不用太贵了，过100元了。他们要坐车走很远，坐车会走路很远。我坐公车是的，是那种车可以坐，我要去。还好，我先去看一下。是我公子看电影的时候坐那种车啊，就直接往百货公司啊那种车直接走，直接驶过去，知道吗？是的，公子看电影就是走个车，直接往百货公司里面行过去，多少就是那整个。不要看到我同学叫我玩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我去我同学那边，会在这边上车，他们超多人。